Hello， 姐妹们，感谢大家对小16的关心，有很多姐妹发消息关心小16的身体状况，我在这里给大家统一回复一下。我们昨晚8点半左右来到医院，被确认为新生儿肺炎，已经住院处理。昨晚已经打了点滴，做了雾化，今早已经不发烧了，呼吸还是有点急促，但是已经有所好转了。再次感谢大家的关心，姐妹们，等了16通关纸尿裤今天来活动了，之前69.9一箱，现在是64.9一箱，活动仅限今天，1200毫升的大容量，一夜一片不反渗，特别添加了益生菌面层，可以综合掉尿液中的酸碱度，减少晕面刺激，民孕宝宝可以放心穿，而且它还是3安认证的，支持拆袋试用10片，不满意包退，60天红屁屁包退，有需要的姐妹赶紧入手。